1993年，身为亿万富翁的李成儒将自己的妻子以及年仅6岁的儿子赶出了家门。21年后，李成儒向儿子示弱：“你回来吧，爸爸给你买辆100万的车补偿你。”儿子的一句话，使两人多年的关系得到化解。1984年，李成儒与一位工厂女工结婚，并生下了儿子李大海。结婚之后的李成儒，凭着自己非凡的商业头脑，仅用了1年的时间，就达到了每天50万的收益。1991年，拥有1300万美金的李成儒，消费水平越来越高，繁忙的工作也渐渐使夫妻两人的关系疏远，从而结束了8年的夫妻生活。离异不久之后的李成儒，通过朋友的关系，与自己小18岁的史一红相识。尽管两人年纪差距比较多，但因为有相同喜好，恋爱5年后两人结婚了。成婚之后的李成儒和史一红过着平凡快乐的生活，因为工作地方的不同，导致两人聚少离多，久而久之，两人之间产生了隔阂。因此李成儒想要求史一红能回北京工作，但史一红不同意。之后李成儒思考，如果两人有孩子，也许可以缓解两人的关系，但史一红不想放弃自己辛苦拼搏的工作，所以不同意李成儒的想法。2007年，两人因为双方观念不同，结束了这段婚姻。之后李成儒生病住院，身边没有家人陪同的他感到万分孤单，于是拨通儿子电话说：“大海，你的车旧了，爸爸送一辆100万的车给你怎么样？”李大海轻蔑地说：“不稀罕，我自己有手有脚可以挣钱。”李成儒懊悔地说：“爸爸生病了，躺在病床上才知道自己错了，你回来吧，我想你了。”李大海听到后手足无措，便说道：“那给我买辆20万的车吧，够用了。”也是这一句话，让父子二人的关系得以化解。